大家好，我是 Kason， 今天来介绍高特的海洋种。这一颗台湾没有卖，淘宝一颗大概1元人民币，折合台币4块多。高特比较后来啊，出了一些系列客制化，就是客制化系列的防尘藻啦，价格差不多都在一块那边，就是一块人民币那边。外观的话，它轴心是白色的啊。上盖透明，然后底壳是水蓝透明的，水蓝色。因为高特还有一个静音海洋藻，跟它配色是一样的，不过外观还是有差啦。然后静音藻轴心的话，这边左右两侧会有一点凹陷，会有两条凹陷啦，然后。上下壳连接方式，高特的静音海洋是两个大卡扣，而普通的海洋就是有声段落这一个，它是四角卡扣。灯位的话，静音海洋是插件灯，然后普通的海洋轴是平光镜。啊，静音海洋没用了，丢旁边。海洋轴它跟晴空轴相比的话，还有 Cherry 轻，它是一样的发声结构。手感方面的话 ，Cherry 的段落感会比较小，而晴空跟海洋轴它们的段落感会比较大，不过也它也不是提前大段落啊，就只是段落感又比较大这样。然后声音方面，晴空轴的声音会比海洋轴还厚一点点，晴空轴比较清脆啊，然后 Cherry 轻再更浑厚一些，然后比较小声。如果用过高特的这种普通轴的话，可能会觉得高特的回弹不太有力啊，而且。会有弹簧音，不知道录不录得到。而海洋轴的话，就比较没什么听到弹簧音，拿到耳边也没什么感觉。那我猜高特红的弹簧跟它相比啊，它的弹簧比高特红长了1毫米，就长一点点啦。不知道为什么高特的弹簧好像才13毫米而已，比一般的 Cherry 轴还短。然后压力参数的话，它是触发55，触底65克。然后把它拆一下，这一个轴的轴心跟小角都有润滑的痕迹。应该是干膜润滑吧，不是很明显。这个弹簧看起来就也是很短啦，但是比高特防尘筒有长一点点。轴心看起来有加长，但是它，还是没有，好吧，反正它都不是轴心触底的感觉啦，也没有提前触底。然后导轨跟晴空轴一样，也是做两条，不知道为什么段落轴好像比较多做两条导轨，而不是整块的，把它装回去。这轴装回去之后，上下壳会感觉不太紧，不知道是不是拆过就会这样，还是它本来就这样。